这位大哥在澳门都要来广州找我维修减震，给大哥逼成啥样了？起因是车主常年在国外，车停车库将近半年，刚想着最近没事了，把车开出去洗一下，然后就开到国外去。结果打开车库，车主懵了，4个轮胎都紧贴车身。好在车主看过我维修减震的视频，知道是趴窝了，对我们也有个大概的了解，知道我们这以高效率、高质量、高性价比著称，于是联系了我们，第2天就让司机开过来维修了。最后再把修复好的组装起来就搞定了，给手艺人点个赞吧。如果是你，会选择跑几百公里来维修吗？